大家好，今仔日这个新的单元叫做新台湾话陈列馆。这个题目其实不是我定的啦下骹有一个人名林茂生博士日本时代台湾第一个铁学博士。我会想要来开这个单元，是因为讲前一阵我开始认真地思考讲，要安怎用台语来讲一寡物理化学一寡等等科学、铁学的物件。伫这个过程，你就会碰到第一个大困难就是足侪名词动词，你唔知要怎讲，因为咱这个语言伫过去无机会用台语参世界一两百档以来新的科技文明的物件做接触所以台语无法度生出新的语词来使用。伫咧即个过程内底，当然就是上网去找资料嘛找过程就找到原来林茂生博士捌伫府城教会报白话字写府城教会报内底，差不多一档左右的时间，有写10几篇的迄当阵的新台湾话。什么叫新台湾话？就是迄个时代对日语传入来，大部分是日语啦有一寡是英语传入来伫台湾社会开始咧流通的一寡话语。这个资料当然是一个真好的参考啦我伫咧看过程看到真侪值得咱去看、去了解、去知影讲迄个时阵遐个知识分子迄个时阵的社会咧想什么货，因有碰到什么困难，有什么因迄阵对语言、文化、政治等等的想法，伫遮个过去文献内底，其实拢会当看到一寡有意思的物件。所以我咧想讲，伫这个过程内底，我就甲伊这10几篇豆来讲，互大家做参考。伫这个过程内底，我会先逐篇我拢会先读过一摆，互想要学读白话字的朋友，佮无做熟手的人会当加一个发音的参考因为迄个时代的台语甲即摆已经无啥共所以对初学者来讲，咧读的时阵会较食力。佮有逐个单元内底，伊有一寡写文章的方法，咱会当摕来做参考。这是会当丰富会当增加咱的字眼的资料库啦会当互咱写文章的时阵有搁较侪的选择。所以过来呢，咱当然爱先简单介绍一下林茂生博士伊的一寡背景当然若对台湾近代历史较关心的朋友，应该这免我搁加介绍啦毋过这有一寡咱想要伫这个单元强调的相关的背景直接甲大家介绍一下。林茂生博士1887年出世1947年中华民国来台湾2档以后228就过身去当然是互中华民国政府创起的啦伊是台湾第一个铁学博士。这个博士的学位是伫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摕到的参咱这个单元有关系当然就是伊的语言的背景。因老爸是清国的秀才所以自细汉就对老爸学汉文，伫遮学汉文。伊伫日本时代会当读到博士，算迄阵的知识分子所以伊的日语当然无问题。过来因为伊伫美国读册头拄才有讲，伊伫美国摕到铁学博士，所以英语嘛捌诚饱甚至你若伫内底看伊嘛捌伫中英中学伫台南。听讲是上老的中学这我无确定，有一个印象啦伊阵嘛伫遐教英文，所以这种的伊的语言的背景，互伊伫日本迄个时代伊有法度用日语、用汉文、用英语来理解、来消化迄当阵所谓新的科技、新的文明传入来的新的台湾话、新的语词所以也因为安尼。伊伫府城教会报内底，就有针对这部分去写一寡文章，互迄阵的看报的民众有一个新的参考。所以咱转来到咱遮咱后壁一段就会来带读来读迄当阵林茂生博士伫教会报顶悬写的白话字文章。